上集讲到，尽管艾弗森的成长速度非常惊人，但并没有帮助费城七六人进入季后赛，于是他们决定让拉里·布朗出任这里的教练。这是一个在职业篮球世界里摸爬滚打了20年的老顽固，从球员成为教练后，曾带领2支 NCAA 球队夺冠，并且试过的所有球队全部都进入了季后赛。用他自己的话说，要用正确的方式打球。来到七六人后，布朗教练很快就开始了自己的改造之旅，将自己精雕细琢的20年的体系框架加注于这支球队之上，效果也显而易见。不但如此，球队开始了新的阵容搭配，换来了斯诺承担控球职责，其他人负责保驾护航。艾弗森的任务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冲锋陷阵。最终在自己的第三个赛季，艾弗森力压奥尼尔拿到了得分王，费城七六人也正式重返季后赛，而且破天荒地挺进了东部第二轮。这次的对手是布朗教练刚刚离任的步行者，双方称得上是最熟悉的敌人，但狡猾的步行者总能以微弱优势带走比赛，费城惨遭横扫。这也是艾弗森第一次遇上雷吉米勒。但随后的赛季，艾弗森和布朗时常发生争吵，一个是特立独行的混世魔王，一个是眼睛里揉不得沙子的老牌教练。最终总经理不得不主持了一次三人会议，才让两人达成一致，真正理解了对方的好胜心，球队拿下了49胜，这也是费城近10年来战绩最好的一次。不过那年的 NBA 属于如日中天的 OK 组合，奥尼尔和科比的组合在季后赛大杀四方，顺利拿下了当季总冠军。休赛季，终于街头文化的艾弗森给自己出了一张名为《误解》的专辑。不过因为浓郁的街头黑帮气息，遭到了各行各业的强烈抵制，甚至连布朗教练都无法理解，甚至一度产生了交易艾弗森的想法。不过最后艾弗森还是选择了低头，他找到了布朗教练，表达了自己的决心，甚至第一次想要成为队长，承担带领队伍的责任。不但如此，为了完成防守任务，他甚至主动开始力量训练，这让布朗教练感到不可思议，也对即将到来的赛季感到十分期待。